哎，原来开始做吗？有汽油刚才光开，你现在有这样的，啊，你去上花宝刀啊，都关于有事的，我妈，哎，刚才来我这儿当时那个啥实验的，刚才不是我那晚上送我去吗？是真的是，哎，我要上学去呢，拿到那都要给你进一张课文，没做看，是这样子的。